些婉君，我们都是好。你确定吗？我觉得动我很深哎。没有啊，没有。我觉得大家都是哎互有好感，我说不然怎么当好朋友？但是我觉得他们都是把界限就是踩得很好的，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。因为知道很容易被误会，对，就是人家在怀疑有没有纯友，有没有纯友谊。是，但我不要让你去怀疑，我们就是好好的。对，你怀疑我，不要让你抓到把柄就好了。对，没错没错。所以人家常常在讲嘛。你知道佛说啊，这个前世呢，500次的回眸才能换来今生呢一次的擦肩而过，所以我觉得能够相识、能够遇见，都是非常难得的缘分了。所以不管说纯不纯，纯不纯其实在于你相不相信它纯不纯，嗯，对不对？所以不管你是要纯喝茶也好，还是你要摸摸茶也好，你只要记得哈，不要自己找茶，好吗？因为免钱拢上贵 ，OK？ 免钱上贵，好的，有好的友谊就要好好的珍惜。今天我有两位好的闺蜜，对，就是我们就我有一个礼物想要送给我两位闺蜜，哎呦，是啊，人家真的是特别来的，能够邀请到他们来，我真的是非常开心。这个礼物呢，我要先送给婉君，哇，今后那可以现在看吗？可以现在看啊，今晚有戏，因为他现在单身嘛，我希望他就是这什么东西啊？后面有对象的时候，对，可以用得到，他是。注意安全的保险套，然后增进情趣，对对对对，谢谢你哦，好不好？然后你的就是，我觉得我要献给一个跟你那种纯友谊很难得，哇，是可以，所以我找了一个很害怕哎，我要吓你，我整集就开始一直吓你了，我怎么这个时候吓你？我不演，我觉得会有，好啊，谢谢你，陈志强，谢谢，难得有温馨的结尾，真的，我真的害怕。他真的很害怕，你帮我收看不是什么吗？不行不行不行，他送给你的，他不会再让你受惊了，你放心，他不会有毛毛虫，不会有蚯蚓，你先答应我，要不然你会难不会有毛毛虫，不会有蚯蚓，不会有蚯蚓，不会有惊吓的东西。好，来冷静，好，我冷静开。你要冷静开，他怎么不信任你啊？真的害怕，算了算了，我不想送，好难过。我拿，不会了，不会了，你不会了，不会了，我真的被吓害怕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哦，还好啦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面包虫啊！好了，我看一下，来这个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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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面包虫吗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这是我你就不相信你们的礼物，我都是精心准备的。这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它是什么？你帮我看一下。这是一包盐，它是净化你心灵，不要再让你那么容易受惊的一包盐，净化磁场。哦，我需要，我要搬家。对对对对，它可以让你的新家有一个好的磁场。我倒要撒在你身上。谢谢谢谢。对啊，它其实就是那个业障。它就是业障。你要撒它。对，我也觉得。